我11岁的时候，我父母离婚了。那个时候，我的妹妹才2岁，然后跟妹妹无家可归的我，就开始在亲戚家之间四处寄人篱下。我现在人来到我未来的新家附近，然后今天想要来这边跟大家聊一下为什么我要买房子。现在台湾，我个人觉得租房子比买房子还要划算，因为房价太高了，可是租金跟房价的比率，我觉得租金相对便宜一些。那为什么我还是要买房子呢？我小时候居无定所，成长过程中不知道搬了几次家，有时候是跟父母住，有时候是跟奶奶住，有时候是跟亲戚住，然后这样的状况一直持续到我小学才比较缓解一点。结果我11岁的时候，我父母离婚了，那个时候我的妹妹才2岁。爸爸去中国，妈妈去外县市学做生意，然后跟妹妹无家可归的我，就开始在亲戚家之间四处寄人篱下，搬家搬了好多次，在不同的家里面四处的居住。住在亲戚家的日子多半是很灰暗的回忆，他们不是坏人啦，可是多半有各自的难处，难免会对我们2个小孩子感到不耐烦，像是被骂垃圾啊、被言语羞辱啊，都是家常便饭。这样一路生活下来，我觉得妹妹她更像是我的女儿，因为毕竟她当时真的也是小孩子嘛，比婴儿再大一点而已。我身兼父母只照顾她，然后她给我活下去的意义跟力量，我们就这样相依为命，所以我们的感情非常的好。直到后来快要上国中的时候，因为我妈妈生意做稳定了，就陆续把我跟妹妹接过去一起生活，我的生活开始迎来好转。那段时间好幸福哦！2002年，全台湾第一间真正意义上的顶级饭店涵碧楼开幕的时候，我们也有去住，那真的是开启我对饭店住宿的热爱。那后来我的国中跟高中也都过得还不错，直到我上大学之后。大二那年，我妈帮生意上的合伙人做保，结果对方卷款跑路，一时之间我们家的财产化为乌有，又回到了租屋度日。我毕业后去当兵，就开始想说要存钱，想要退伍后到澳洲打工。结束短暂的打工度假之后，回到台湾，然后进了雄狮旅行社当国际领队。当领队当了一阵子之后，因为我妹要上大学了嘛。然后我想说，这是最后可以跟他一起生活的岁月了，我想要好好把握，所以我就把工作辞了，跑去学手艺。想说妹妹大学考到哪里，那我就要去哪里开店，可以再跟她一起生活4年。后来她考到政大，我就真的跑到政大去开馒头店。馒头店开下去之后，也算是有一定的知名度，曾经也有被电视台的节目采访过，是呆玩雄鸡。那后来狗狗也接上来一起住了。妈妈呢，她因为之前的事件在嘉义休养身心，有时候也会上台北来帮忙。这个时候，我心里想要有自己的房子的念头越来越强烈，可是就还是没有足够的经济能力可以存够头期款。妹妹快要毕业的那一年，到北京清华大学去交换，然后就不会在台北了。我后来也有跑去北京看她生活过得怎么样。但就在这时候，嘉义传来了噩耗，就我妈妈她罹患癌症了。我就想说，反正妹妹也不在台北，那不然我就搬回嘉义去重新开店。那很快了，我店搬回嘉义，真的重新开起来了。那妈妈她就是会来店里帮我，然后我也跟她一起生活。开店有很多挑战，例如说会遇到一些精神上有问题的人到店里来闹事。东路322号，嘿，对对对，嘿，谢谢。我只是来告诉你，我没有要来骚扰你，你可以坐在里面。都不用理我，没关系，你不用讲话。你现在这样子说都来不及了，你不要再乱动我的东西了。我真的没有得罪你，请你不要这样。我很想得罪你，怎么样？你造成我心理恐惧了。好，对不起。可以请你不要这样骚扰我吗？不可以录啊，录到警察来看你有电啊，你最好把行动电源拿来插着，我站在这边就不会走。请你不要这样骚扰我好吗？我偏要。为什么？你搞我爽啊！我并没有得罪你耶。你没有得罪我，你不用再重复这一句了。我就是爽，我就是疯子，好吗？你活该，你逮到我。先生，请问你贵姓大名？你不要讲那种屁话，来，身份证在这边给你拍，身份证那边你来拍，你来拍，你来拍，你来放大。我也不需要放大你的个人资料。
该吃的烂包子。可以请你以后不要再来骚扰我吗？请你以后不要来讲话，我高兴来就来，不要来就不要来。你现在是想要恐吓我吗？我没有恐吓你，你没有恐吓，那你现在在做什么？我在大声咆哮。你不要跟我讲话，我听到你的话就讨厌。可以请你以后不要突然出现在我店门口，然后把衣服脱光吗？请你不要破坏我店里的东西。充耳不闻，你越说我越想要这样做。你只要说什么，我就执意就要这样做。警察也是无能为力啊，因为毕竟他们没有真的做出什么很强烈的破坏，只是在店门口那里脱衣服之类的。我就这样在嘉义又开店开了3年。2018年的时候有工作机会找上门，妈妈她就鼓励我可以回到职场，因为她身体也恢复的差不多了，我可以好好为自己努力打拼。我就觉得我买房子的契机好像来了，这一次也许我可以好好的存到钱。其实现在回想起来，我觉得我也是蛮勇敢的。Hello， 我是丹丹，还没订阅吗？如果你喜欢看居家装潢风格跟饭店开箱影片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小铃铛。那我们继续看下去。然后到了当地之后，为了存钱啊，我是几乎都自己煮饭。我会在周末的时候把一整个礼拜的便当准备好，冰进冷冻，然后就这样子一路吃啊，慢慢存钱啊，存。工作1年半之后，我就顺利的升主管了。在当地工作跟生活的压力非常大，我也曾经有蛮多同事可能做没有多久吧就跑了，因为你在那边你需要用很多方式去跟同事沟通，因为大家不同国籍嘛，沟通上很辛苦。我当时一个人还要做5人份的工作，就编制上人手都不是很够，所以压力真的很大的时候，有时候是上公司的接驳车啊，我就会默默的落下泪来，是没有想要哭的感觉，可是身体会自动的就落泪。这样想家的时候，我就看一下同学的照片啊，也可以排解一下压力。工作1年半之后，我升官了，然后办公室也变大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我的主管问我要不要回台湾呢？我陷入两难呢，因为外派的话有很多加急嘛，薪水真的是高很多，而且公司包住又有生活费。所以等于我每个月的月薪，我通通都可以存起来，完全不会花到。但回台湾就不一样，没有加急。不过烂草莓的我还是选择回台湾了。但这个时候呢，我已经存到100多万了。在回台湾的飞机上，我看到我的故乡嘉义空中的样子，我真的是在那边1年半，我真的觉得像是过了10年吧，每天都好痛苦。这次回台湾，我下定决心，我一定要有自己的房子。但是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如果我要买新成屋的话，直接要拿出2成的头期款，然后后续还要装潢，我根本拿不出这么多钱。所以我就开始退而求其次去看预售屋。那在我同学的鼓励之下，我也是勇敢的四处去看房。看到一开始在松山看的是小套房。那我买房呢，因为是人生大事嘛，我不敢自己做决定。我其实都是确定要买这一户之后，我就跑到庙里去，跟附近的大庙里面跋杯。那就在我要跋杯的时候，奇怪，怎么跋不杯嘞？我就接到电话了，那个销售小姐说，我要的那一户已经被买走。哇，晴天霹雳！因为那个房子我看了大概1个月吧。后来呢，我这样陆陆续续的去看3重啊、2重啊，然后看到新庄，每一次都是这样。就是如果我跑出去跋杯，就会在那个 timing， 我的房子就被抢走了。大家都知道那个时候房市有多热哦，那是在2021年初的时候吧。那因为我的经济能力真的有限，然后我又希望房子是在捷运站附近，所以我的选择并不多。后来我也就随缘了。然后有一次我跟妹妹去三峡老街逛老街跟赏樱花的时候，就看到很多建案广告。那有一个建案广告特别明显，就是不管你走到哪里，都会是那个建案的广告。我们就好奇啊，我就跟妹妹说，那不然我们等一下拜完清水祖师庙之后去那里看一看。不去还好，一去那个时候是晚上。其实我只确定一件事，就是我从捷运站走出去，大概只要5分钟就抵达建案。我觉得够近。那其他什么的我都不管了，因为那个房子其实是我非常非常陌生的区域，就是现在我走在这里的地方。那这个地方，我那时候来的时候，到处都是工地啊，然后一片黑暗，加上晚上嘛，什么都看不到，我以为很荒凉啊。然后所以建商跟我说什么在附近啊有商场、有电影院啊，未来会有交流道啊，我都当他放屁，我都觉得那是骗人的。后来我白天来这边要拿签约书的时候，才发现他讲的是真的，真的是有商场、有电影院，而且还有很大的新医院
之外，交流道快要盖出来了，大概这2年吧就通车了，我就觉得还好像蛮好运的哦。那这次买房子，我觉得是有贵人的，因为我之前不是都出去拔杯，然后就房子被抢走嘛。这次因为我跟我妹来，我妹就劝我说，你要不要线上拔杯啊？有一个东港镇海宫线上拔杯很灵验哦。啊，我就拔杯啊，可以买哎。那我又记得我看了这个建商啊，我有一个朋友买了他们家很多房子，我就跟他说，那我该怎么跟他们谈价格？他就说你不用担心，交给我。你那个暗场的经理是谁？你跟我说。结果他就立刻帮我瞧好一个很甜的价格，这代价是我不能得到那个新户购屋里就会有一些家电。那当然好啊，家电我要买我自己喜欢的啊。然后我的房价算是当时还不错的，所以有在我的预算之内，不然其实其他的我都要硬着头皮，就会买完房子会变很吃紧。那签约的当下是2021年，当时说还要再盖5年啦，结果建商突然就快马加鞭的提前在2025年初就把房子赶出来了，我整个措手不及啊！因为我当时就是房子买了之后，又觉得好像人生没什么压力了，我应该可以享福喽。我的前半生这么辛苦，我就开始乱花钱，就是你们看到的，四处去住饭店，四处去旅游。因为我本来就小时候曾经被开启过住饭店的热情嘛，然后我就没存到什么钱。这段时间呢，我几乎把钱都花在那上面，然后装潢款我有在存，可是存得不快。我就想说，算到刚刚好2026年的时候交屋，我的装潢款会存好。结果后来提前1年，我装潢款根本不够之外呢，装潢的金额还不断的追加，设计师还有帮我再砍掉一些不必要的费用了。可是因为我想要的东西都很贵，变得很吃紧。而且我买完房子那几个月啊，其实我整个因为没有钱嘛，那时候一口气要吐出非常多钱，所以我为了省钱，我还买了2箱泡面来吃。那前阵子交屋啊，我也是有找验屋公司。那如果验屋公司遇到问题啊，建商他都可以及时的处理掉，因为你不验他也不知道有什么问题啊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当时验屋的状况，来看现在我就要去验屋了，非常的紧张。欢迎光临我家，现在整个都是空的，但今天我们是来验屋，等装修好之后，房子就会变得不一样喽。大家看看那个水管有没有通，就是那个是冷气的排水孔，然后水如果没有滴下来，就是没问题了。他今天是说这个，他们说这个很难开。我记得上次好像也只是装错边。现在这是在敲看看瓷砖下面有没有空心。但已经完成验屋了，那其实验屋要验什么，我也不是那么了解。但因为之前我有请专业的验屋公司来这里验，我觉得工班主任他也是蛮用心尽责的。接下来验屋完成了，我会开始找装修公司来这边帮我做装修。但在装修之前，还要先完成交屋的程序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交屋当天的状况吧。等了4年，我人生中第1间房子终于要交屋了。从一个纸上的蓝图到现在即将要拿到钥匙，我的心脏还在扑通扑通跳。这个快要1000万的本票，好爽！我等很久了，耶！爽，可以撒吗？不要。前面我们已经看完验屋程序，也完成交屋了。那现在看完回顾，我们回到心路历程。我装修过程中啊，看着房子它陆续从拆除一些细部的东西，然后做水电啊，做管线，然后到后来木做天花板、油漆、涂料，看着房子渐渐的越来越丰满。特别是装上系统柜跟地板的时候，因为看到那个家跟设计图上面已经长到快要一样了，那种感觉真的是让人觉得很踏实，然后又很不真实。就我觉得哇，我奋斗了半辈子，我终于不用再寄人篱下了。那结果就在前几天呢，跟室友发生了很不开心的事。我们看一下那个片段。我现在在松山租屋的地方，刚刚跟室友吵架，好了，不能算吵架，应该算是我单方面的发脾气吧。因为现在你可以看到后面这边是我的行李，有一个黑的，上面一个小的，下面一个大的，然后这边是我的另外一个旅行的行李箱。我明天要出国了，所以在整理行李。那为什么后面会对着我的行李箱呢？另外其他是其他室友的东西，这边会对成这样，是因为我的新家还在装修嘛，所以我没有地方去。那个地方它装修一直延期，所以我现在是台北没地方放东西，我就是把东西堆在这里。然后我每个月就是只付没有很多的钱来租这个客厅的位置，然后包括是我回台北的时候，我就会睡在客厅这边。那看
该怎么说呢？就我这辈子一直在寄人篱下，就是小时候有过那种寄人篱下的经验。那时候父母离婚不在身边，就跟妹妹一起寄居在亲戚家，四处迁徙，然后被人当垃圾的感觉又涌上心头，就觉得我现在都已经30几岁的人了，然后还要被当垃圾。当然我知道室友他可能没那个意思，但刚刚就我在整理行李的时候，他听到我之后还会再从台南搬一些我的行李上来的时候，他整个人就可能有点紧张吧，怕客厅放不下，就说那到时候这样子都堆满我的东西了，会放不下，希望我可以台南搬上来的东西拿去放在外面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我下一次搬东西上来的时候，我新家已经好了，我东西会直接搬进去。那我没有直接进去住，原因是因为农历7月我没有办法立厝，我现在就不能睡那边，可是我东西可以过去啊，就下个月我就开始都把东西都弄过去了嘛。然后他就是讲那些话，就是说什么家里堆不下，叫我东西要拿去放外面，不能放家里啊什么，就勾起我心里不好的回忆。没想到小时候被亲戚当垃圾赶来赶去的感觉真的是烂透了。真的是这个客厅，我可能有时候有几个月，我甚至回来1个月只住1-2天、2-3天，然后我就是东西放在这边而已，我真的觉得很莫名其妙啊！为什么要有一种我好像是垃圾的感觉？就我的东西应该拿去外面丢这样吗？这感觉真的烂透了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要买房子。其实我觉得在现在这个时代，租金其实比房贷便宜。如果对房子没有执念，我会觉得其实租房子就可以了，不用像我这样子。就是要硬着头皮买房子，一个人买房子真的很辛苦。然后为什么还是硬着头皮要买？因为我实在是不想要再被当垃圾了，真的很烦。可能说的人都没有那个意思，可是这就是从小的阴影。因为小时候我确实就是被亲戚说我是垃圾啊。就先这样吧，赶快先把行李整理好，然后希望下一次再看到影片的时候，我已经在新家里面住了。快要40岁的垃圾哦。像那个片段这样子的事件啊，其实在我的孩提时段是不断的发生的。我真的不敢相信说到了快要40岁了，我还要面临这种状况啊，活得好窝囊啊。我家快要完工了，大概在1个多月吧，我终于可以摆脱过去数十年来的阴影，不用再被骂垃圾，不用再被赶出去。影片的最后，我要感谢一个很重要的人，妈咪，谢谢你，谢谢你身兼父职，在我无数个苦难跟无力的时刻，你都会像观世音菩萨一样，排除万难的跑到我身边，给我力量跟支持。希望你永远都健康快乐。